从上场开始，这个男生没有称呼你一句媳妇儿，我就听到你在自己叫自己媳妇儿，你就从头到尾给自己盖了个章，我是他媳妇儿。这就是典型的以爱、以信任的名义绑架对方，告诉对方我是你的女人，而实际上是逃避自己面对生活的种种曲折。一个上司本来应该是他做的事情，他也不管下属接得住还是接不住，直接交给他，然后拍拍他的肩膀说我相信你一定行。他以为他接得住，结果没做好。实际上是什么？实际上是上司逃避了自己这个任务的责任。你把自己盖章成他的女人，他的媳妇儿，留在济南，让他给你找工作，等等等等，这所有的一切，你觉得这真的都是爱吗？你觉得这都是因为他你才这样做吗？实际上是你想以他的媳妇儿的名义变得轻快起来，但他接不住，所以你根本不要想什么一两年之后结婚的问题，你自己先想好你自己在济南生存下来的问题。你自己都没有学会自己跟自己对话，自己跟自己做朋友，你都没学会承担自己，你那么急着嫁人干什么？对于男生来说没什么好说的，你们都没有到嫁人和娶人的年纪，先把自己的日子过好，把自己的工作干好，你们还没有能力去为别人负责，先为自己负责，就这样。好，谢谢涂老师。我觉得老师说的有一点是特别对的，先为自己负责吧，先把日子过好吧。你们俩就是，反正从我的角度看，可能还真没到像成人一样谈恋爱的那个坎儿。好好想想啊，姑娘，你也好好想想，该考研究生是应该考的，就是如果曾经给自己规划了一条路，应该去完成这条路，剩下没啥好说的了。身体怎么样？身体还好。指标都正常。慢慢的，这不减了肥，不也降下来了吗？啊，接着来吧，对身体好就行啊。剩下你们自己来吧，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。我突然好像不知道该对你说什么了，突然觉得好像是我确实对你太苛刻了，可能你理解不了我现在的压力，也可能说咱们两个的恋爱都太幼稚了吧。但是我还是希望说我们两个人能够一起变好的。我吧，就是有的时候还是很累，然后希望有的时候你能多听我说说话，我只希望你能越来越多的理解我一些，我们之间减少一些隔阂吧。谢谢两位啊，请回吧，谢谢你们。请关门啊！我们来看看啊，他们能不能通过老师的这些讲话，有一些新的想法？请开门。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谢谢你，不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来，送给你们。这是努力工作，认真生活啊！谢谢你们，请回。